张嘴两边有弹响，不要去这样按，也不要去这样推。我们这里出现紊乱，一般都是由于上面的颞骨和下面的下颌骨偏离了中立位所导致的。因为我们的关节一旦错位之后，再运动时就很容易产生摩擦、弹响以及关节磨损，并且我们这里错位它也只是结果，所以解决这些问题的关键就是要将我们的骨盆、胸腔和颈椎训练回中立位。这也是为什么我可以在直播间通过一个骨盆、胸腔、颈椎归位的练习，就可以瞬间改善粉丝张嘴弹响的一个原因。那下面我就把这里弹响最常见的2种情况解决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如果你张嘴两边有弹响的话，一定要跟着下面这2个动作练习一下。练完之后，可以把你的改善情况发在评论区反馈给我。左肩高，右脸大。右肩高，左脸